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冯绍峰带娃就医，赵丽颖随后赶到，离婚3年仍单身，会为娃复合。4月10号，有网友意外捕捉到冯绍峰带着年仅5岁的儿子想想现身上海儿童医院。原来是小家伙感冒发烧了，好在检查后并无大碍，大家悬着的心也算是落了的。冯绍峰对儿子那叫一个细心呵护，时刻关注着孩子的状况。没多久，赵丽颖也匆匆赶到了医院。两人虽然已经分开，但在照顾孩子这件事上却十分默契，迅速分工合作。挂号、排队、抽血化验，一系列流程下来，配合得相当娴熟。看完医生后，儿子由赵丽颖安排的保姆车接走，而冯绍峰则独自离开了医院。据网友透露，冯绍峰和赵丽颖当初可是闪婚闪离，不过两人和平分手，没有闹得不可开交。儿子的抚养权最终归了冯绍峰，据说这是因为冯家的家庭条件相对更好，大家觉得这样对孩子的成长更有利。虽说两人已经离婚，但他们对儿子的关爱可一点没少，经常轮流陪伴在孩子身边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孩子性格快乐又开朗，丝毫没有因为父母的分开而缺失爱。他们也因此成了离异家庭中父母共同关心孩子成长的典范，这一点确实值得很多人学习。转眼间，两人离婚已经3年了，令人意外的是，他们至今都还是单身状态。之前有主持人好奇地问冯绍峰有没有给孩子找个后妈的打算，冯绍峰的回答十分坚定，他说儿子的母亲只有赵丽颖，这态度也是相当专一了。说起来，冯绍峰婚前曾被人称作花心公子哥，但自从和赵丽颖有了交集，似乎对他始终难以忘怀。再看两人对孩子的这份爱，生孩子的时候，冯绍峰紧张的不行，就怕医生把孩子弄错了。这不禁让人好奇，以后他们会不会因为孩子的缘故，重新走到一起呢？离婚后的赵丽颖，事业可谓是突飞猛进，一步步成为了励志大女主的代表，越来越耀眼。而冯绍峰的事业却没有太大的起色，发展平平。这么看来，即便冯绍峰现在想要复合，赵丽颖会不会答应还真不好说呢。很多人都觉得冯绍峰能和赵丽颖有过一段婚姻，已经是非常幸运了，甚至有人说他找赵丽颖当老婆已经是顶配了，以后恐怕很难再找到比赵丽颖更优秀的伴侣了。不过也有人疑惑，当初两人看起来似乎没有什么夫妻香，真不知道他们为啥会结婚。这一点也让不少人对他们曾经合作的《知否》这部剧有了别样的看法。原本觉得甜蜜的剧情，现在也似乎蒙上了一层苦涩的味道。赵丽颖从一个农村出身的小姑娘，凭借自己的不懈努力，取得了如今的成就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只是她的感情生活到现在还没有一个好的归宿，实在是让人感到惋惜。不过值得欣慰的是，无论工作有多忙，冯绍峰和赵丽颖都没有因为离婚而减少对孩子的陪伴。从这次孩子生病两人的表现就能看出，他们都是非常负责任的父母。有这样关爱自己的父母，相信那个乖巧伶俐的孩子一定能在满满的爱中健康快乐的成长。2. 当婚姻走到尽头，谁来守护孩子的星空？冯绍峰、赵丽颖给出震撼答案。医院走廊的日光灯在白瓷砖上投下冷峻的光，冯绍峰抱着裹在毛毯里的5岁儿子冲进急诊室时，黑色夹克已被汗水浸透，挂号单在他手中微微颤抖，口罩上方紧锁的眉峰透露出深藏的焦虑。这不是电影画面，而是2025年4月10日真实发生在上海某儿童医院的场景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半小时后保姆车接走病愈孩童时，
驾驶座旁坐着的是刚结束电影路演的赵丽颖。这对离婚4年的父母用精密设计的责任分工，撕开了娱乐圈离异夫妻的遮羞布。急诊室电子屏跳动着红色数字，冯绍峰在抽血窗口前将儿子整个圈进臂弯的动作，让现场目击者想起《西游记》女儿国李圣僧拥抱女王的经典镜头。当年戏中仁爱而不得的遗憾，在现实里转化成更深刻的羁绊。当婚姻契约解除，曾经的爱人竟能进化成育儿战场上最可靠的盟友。有网友翻出4年前离婚声明里共同抚养的承诺，发现这并非公关话术，从亲子活动日程交替到医疗应急响应，他们构建的协作体系堪比跨国公司项目管理制度。在赵丽颖安排的保姆车驶离医院时，车载记录仪捕捉到后座传来的稚气提问：明天能同时见到爸爸妈妈吗？这个简单问句像把锋利的手术刀剖开了现代社会最隐秘的窗口。当38%的中国离异家庭陷入抚养权争夺战时，中国妇联2024年数据，为何这对顶流明星能跳出情感废墟，在育儿战场建立统一战线？答案或许藏在冯绍峰某次访谈的细节里。他坦言，每次与儿子分别前都会重复：“妈妈，明天给你准备惊喜。”而赵丽颖的化妆师透露，她手机里存着前夫加保姆的24小时联系电话。娱乐圈从不缺狗血剧情，但冯赵组合开创了无画面育儿新模式。狗子连续3年跟拍，仅收获模糊背影。这对父母把隐私保护做到了极致。冯绍峰接送孩子必走地下车库，赵丽颖挑选玩具坚持无 logo 款式，连幼儿园家长群都用经纪人身份伪装。对比某对离异明星每月在热搜上演探视权大战的闹剧，他们的克制显得尤为珍贵。毕竟没有哪个孩子应该活在长焦镜头里，成为成人世界的谈判筹码。心理学界为此掀起激烈讨论。儿童发展专家王敏指出，这种去戏剧化处理案和情绪稳定性理论。当73%的离异家庭子女因父母冲突出现睡眠障碍时，北师大2024年调研，冯绍峰陪孩子做麦田圈的耐心，赵丽颖跨剧组协调亲子时间的果断，都在构建可预期的情感锚点。最具启示性的细节来自医院监控，冯绍峰完成医疗流程后独自离开的落寞身影，与赵丽颖车上预备的退热贴形成残酷而温情的对照。他们选择把体面留给对方，把周全留给孩子。民法典第1085条规定的不直接抚养方有探视权，在现实中常沦为纸上权利。当34%的离异父亲遭遇探视阻挠时，2023年上海法院数据，冯赵模式建立在双方经济对等、团队支持的基础上，这对普通家庭犹如空中楼阁。日本推行的共同亲权制度，德国养育计划备案机制，或许能为破解困局提供新思路，但当深夜加班的单亲妈妈看到明星育儿团队报道时，只能苦笑着给睡着的孩子掖紧被角。社交媒体上离异父母奥斯卡的热搜持续发酵，有网友晒出父亲暴雨夜送作业本的背影，称这才是普通人版的冯绍峰。在这些真实故事里，爱的表达不需要保姆车和私人医院。北京胡同每周3的豆浆交接仪式，深圳城中村隔着铁门递进去的生日蛋糕，都在重构家庭的定义。就像急诊室那晚，当想想左手抓着爸爸挂的号，右手攥着妈妈背的湿巾时，他接收到的信号远比婚姻状态更重要。父母之爱的重量，从来都与红本绿本无关。跟踪这对夫妇7年，最终在报道里写下这样一段话：见过太多明星把育儿变成公关秀，唯独他们让摄像机失去意义。医院走廊那晚没有拥抱，没有对话，但冯绍峰反复确认病历的指尖，赵丽颖车上提前调好的儿童座椅角度，比任何爱情剧都更具说服力。
或许这就是现代亲子关系最深刻的隐喻。当成年人学会把恩怨锁进保险箱，孩子才能打开属于他们的星空。